现在我们打开这个无人机的背包，然后拿出我们这个遥控器，然后还有飞机的机身，还有我们这个手机的支架。之后我们把这个遥控器先展开，把这个支架卡上去，直接展开击毙，然后放平。首先我们先长按飞机的电源开关开机，好，听到音乐声那就放手，然后再开启我们的遥控器开关。开机之后自动对频，距离高度都有显示，飞机的电池电量、遥控器的电池电量都有显示的。之后我们就可以解锁电机，然后左边上推直接起飞。好，飞机起飞之后我们直接定在空中，下拉降落，上推上升，这边上推是前飞。好，我们直接飞远一点啊。飞远之后我们不想飞的话，我们可以按一键返航。我们这个飞机带自动返航功能的，点这个地方点一下，然后飞机开始自动返航。先上升高度啊，上升到20米，然后自动返航。好，飞机已经开始往回飞了，现在返航标志啊。好，看我们飞机已经到头顶了。我们距离已经6米、5米了啊，我们手接下飞机。好，自动返航成功。